你叫我，如果你叫我老伴，我是不是叫你二鬼？是不是叫你三鬼？然后是不是叫你老头子？然后你们叫衰鬼了，是应该我叫你们叫衰宅，不是，不对，不是衰宅，是叫衰鬼，还有老头子，还有叫什么？什么忘记了？又要18W 了，我不玩了。什么18W？你说，我没有说要18W 啊，你说吧，好不好？后面的车位灯。可以叫你衰宅包来关注点彩，这里有个小风车，点开留下你联系方式好不好？哥哥说好尬呀，那我还是穿鞋吧。哥哥说我会说广东话吗？感能就是说你觉得我会说粤语吗？想要听小姐姐说粤语的柯小一，想要听小姐姐说粤语的柯小一啊。有哥哥说要我讲车，正经人有谁是过来看车的？看车的哥哥请扣小二，看人的哥哥请扣小三，好不好？打铁说17W 看素甲，什么东西看素甲？看人的，正经人看车的扣小二，正经人看看人的扣小二，看车的扣，我也不记得我说的啥了，怎么办？我哥说小三，看人的是扣几，就是这样子。哎呦，这是下一期李太凡的视频，可以17W 看看什么东西？你们说，17W 看车吗？小姐姐直播间是卖什么的？你们说，小姐姐的直播间是卖什么的？你们说嘛。请记住，我是来看苹果的。什么苹果了？为什么你们来看苹果的？拿铁说想看看零一是吗？正经有谁是过来看车的？正经有谁是过来看车的？正经有谁是过来看车的？看车的哥哥请扣零一，看车的哥哥请扣零一，看车的哥哥请扣一。看人的哥哥扣二，看人的哥哥扣二，车的扣一，看人的扣二。这个车什么价？这个车是20W。你可以点开这里下方有个小风车，点开可以留下您的联系方式，好吗？新来直播间的哥哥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好不好？上点关注，下点赞。我哥哥说过来看我，成年人为什么要选择？那你车个人都看的哥哥，那你就扣小三吧，好不好？车个人看的哥哥扣小三，车个人都看的哥哥请扣小三。老铁，我要听一下车里的音效，你要听车里的什么音效？你要听哪一台车？哪一台车？扣在公屏上，谁来带你去听歌？要不这样子，您过来店里面。过来店里面下方这里有个小风车，就点开一下，点开下方有个小风车，留下您的联系方式，可以过来看一下实车，小姐带您体验一下直接的一个真实音。为什么呢？你在我直播间听到的音乐是有差别的。虽然我这台车是烟飞利仕的10个音响，还有奥根塔尔的一个翻毛皮，所以会看你们个人喜欢啊。但是如果你通过直播间过来看车的哥哥，在我直播间里面听音响，可能没有你直接过来现场那一种，简直是车上行走的一个音乐厅，给到你们行走的一个音乐厅。哥哥说，能买了能泡妞吗？如果买了这一台车，副驾驶没有小姐姐坐，你来找我好不好？如果你买了这一台车，副驾驶没有小姐姐，你来找我。姐姐你还在，我几时下班？你猜我几点钟下班？车即是人，人即是车，车跟人是两回事，好不好？车跟人是两回事。哥哥说要我换鞋，我不想换。老铁说音响的音质取决于我的手机的扬声器，是的，是的。
不是你们自己真正从车上听来的，换吧，我觉得这个鞋不好看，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两双鞋都不好看。哥哥说要跳个舞，跳什么舞？领克领舞吗？领克领舞吗？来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欢迎现在直播间的哥哥，左上两个主播点点关注啊，关注别停好吗？上点关注，下点赞啊，中间飘屏不要断，小姐姐爱您永不停。现在直播间的哥哥，左上两个主播点点关注。如果您是第二次来我直播间的哥哥，不要离开我的直播间哦，好不好？来，把赞点到18W，把赞点到18W，把赞点到18W。鞋都穿错了，没有啦，我是故意这样穿的啦。来，要小姐姐穿高跟鞋的，小姐姐穿高跟鞋的扣小一，穿这一双乐福鞋的，穿这一双乐福鞋的扣小二，穿高跟鞋的扣小一，穿乐福鞋的扣小二。哥哥说18W 跳舞可以啊，想要主播到18W 跳舞的哥哥666刷起来，想看主播18W 跳舞的时候666刷起来，点屏幕，疯狂去点屏幕好不好，疯狂去点屏幕。想看主播，想看主播跳舞的666刷起来。没脚好看，但是我不让看。你们有老铁看到了我的指甲是银色的，为什么还要问呢？看不到就算了嘛，我穿个鞋。老铁说想要主播表演才艺的，表演才艺的你就扣666好不好。来，身后这台车是领克02，如果我穿了平底鞋可以带你去试驾，带你飞好不好。来，下方有个小风车，点开，留下您的联系方式，留下您联系方式。想看小姐姐跳舞的666刷起来哦。你大爷的，为什么我转圈的时候你不在我直播间，你也不提醒一下我。过了哈，没有啊，我说你没提醒我啊。我转第一圈的时候你在直播间吗？真不在哈。哦，那就好吧，但是高转第一圈的时候已经曝光了，妈的，已经曝光了。来，把赞点到18W 吧，我妈都看到了，我妈都看到了。老铁说是劈个叉，我妈都看到的话，我妈说，我妈叫我拖鞋撞，我更无语，然后我妈又叫我半蹲着撞。老铁说我要学口语，你知道我说的是什么口语吗？因为这个太夸张了，你知道吗？简直是绝，太夸张了，这裙子不转了。谢谢我家臭臭大笨蛋送的一个，臭臭大笨蛋送的小爱心，好不好？来，把赞点到18W，转圈圈，把赞点到18W，真的是绝，只能往前转，只能往前转，不能往后转，我懂了，我懂了，懂了，真的懂了。只能往前转，不能这样往后转，可以往前转，不往后转了。哪里说完了，满脑子都是这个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来，把站点到18W吧，转圈吧，转就转吧。是这样，360度转啊，360度往前转应该就没事。今天这个可以啊，为什么脚趾这么长？长吗？不长。穿鞋肯定穿得很痛，肯定穿得很不舒服。哥说不是跳舞吗？那你把赞点到18W 啊，把赞点到18W 啊，一边转一边跳，不会跳。这是广场舞。好搞笑，这是广场舞。哥说有那感觉了，我已经要睡着了。天哪，这个已经挂丝了。
谢谢我家随风老铁，谢谢我的家人送的礼物，祝我家老铁天天暴富。这个已经够撕了。领扣有没有新能源？有啊，有啊。我说跳一个开火车，我不会开，我不会开。公司抽了吧，抽了。你觉得能不抽吗？这种东西这么废，我觉得这样又不好看了。我是来帮哥哥看车的，来，你看什么车？你看哪一款车？Hello， 欢迎你们来到直播间，来左侧两个主播点点关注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中间飘屏不要断，主播爱您永不断哦，好不好？来，这里有个下方的小风车可以点开，留下您的联系方式。下方有个小风车，留下联系方式。我不知道他想看哪部，你说你们想看哪一部车？你说你们想看哪一部车？扣在公屏上哦。麻烦，什么东西麻烦？把赞点到十点，把赞点到十八。现在还有一点，还有一点七，还有一点七八 W， 把赞点到一点七 W。小姐姐跳舞还是转圈？跳舞的扣小一，转圈的扣小二吧，好不好？跳舞的扣小一，转圈的扣小二。我今天买了一个小风车，我不会哦，我不会这个夹子音，你们不要让我学了。跳舞的扣小一，转圈圈的扣小二，这样转圈圈的扣小二，好不好？转360度还是180度？360度还是180度？姐姐问我18岁吗？年18，年18。老铁说想要看姐姐，你们正经人是过来看车的还是看人的？720度是怎么转？你跟我模仿一下。720度是怎么转的？你跟我模仿一下，好不好？老阿姨，如果不穿鞋子，就是小姐姐了，瞬间变矮了。那你们把赞点到18W 吧，好不好？把赞点到18W。720度就是倒立加转圈。我没有那么有本事可以转720度，除非你们能转我就转，你们能转我就转，你们转不了我哪转得了？谁会倒立的？下班的时候好自由啊，肯定呀，下班了有几个小时属于你自己的了。狗说那碗面我好喜欢吃，说的好像你吃过了一样。狗说跳舞的扣小一，转圈圈的扣小二，跳舞的扣小一，转圈圈的扣小二。哥说09上市了吗？大家知道09是什么时候上市的吗？大家知道09是什么时候上市的吗？大家知道吗？大家知道09是什么时候上市的吗？是的，9月，09是9月份哦，顾名思义，09是9月份上市的。如果我脱掉鞋，怎么就说我是小学生？不穿裤啊，你也说我是小学生，无非就是穿了一个高跟鞋嘛，脱了鞋子就没有1.79米了嘛。大不了再减掉8厘米是多少？179减掉8厘米，171厘米，7.5呀。主播说跳舞是吗？准吧，你看一下，进我们的后台去看一下，主播中心去看一下，我们几点钟开吧。来，把赞点起来，点到18W。小姐姐跳舞，跳舞扣小一，跳舞的扣小一，转圈圈的扣小二，就是转圈圈的扣小二，跳舞的扣小一。转圈圈的扣多少？跳舞扣小一，转圈圈扣小二。来现场可以吗？想得美了。可以啊，也无所谓，但是你来现场也不一定。我已经翻跟斗，不可能翻跟斗了。要我讲粤语是吗？听得懂小姐姐讲粤语的扣小一。欢迎你们来到我直播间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。好吗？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中间飘屏不要断，主播爱你永不断，跟着主播走，有酒也有吃喝不愁，好不好？吃不愁，穿不愁。来，下方有个小风车，这里下方有个小风车可以点开，留下您的联系方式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个小风车，
这个小风车点开，留下您的联系方式，可以过来看车试驾，找到主播凯莉小姐姐。今天百咨询搞起了，是的，今天是 JK 好吗？我就是讲火星语，我也听得懂啊。你不怕小姐姐骂你吗？你不怕小姐姐骂你吗？怕不怕？怕不怕小姐姐骂你？Hello， 欢迎你们下直播间，欢迎大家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好吗？走现场关注，点起来关注主播不迷路，主播带您上高速。哥说再往后站站，想都没了。有没有给摄影师牛牛加鸡腿啊？你要是骂我，我就不买领克。生好一撇眼，点解有人？点解有人真系生好一撇眼呢？是谁生好一撇眼？你同我讲，边个生好一撇眼啊？哥哥说。哥哥说你买不买领克没有关系，我就不相信你正经是过来看车的，好不好？正经过来看车的哥哥请喝小一，看人的哥哥请喝小二，看车的哥哥请喝小一，看人的哥哥请喝小二。哥说这不是巴黎世家，你快说这是啥？你们自己说这个是啥？自己放在眼睛看。你说什么啊？你说我说你好靓仔啊，我说你好靓女啊。你们想不想听小姐姐叫你一声靓仔？想听小姐姐叫你一声靓仔的扣扣扣响，好不好？扣响。想不想听小姐姐叫你一声靓仔？想听小姐姐叫你一声靓仔，那你就扣响，好不好？扣响。小姐说：“我坦白了，我是过来看人的。”好说，你们瞎说什么大实话呀？瞎说什么大实话？有人说综艺我太多了，有人玩综艺我哎，冰个综艺我，我好综艺你呀，你综艺我冰岛，你顶爱有综艺我，别爱我没结果，除非花手摇过我。他说我没摇中，顶爱不综艺我嘞，顶爱不综艺我嘞。老铁说给我睡着包得啦，唔使客气，睡着包去叫。是叫自己仔仔的话，不是叫自己的话。衰仔包、衰女包、死鬼，仲有乜嘢？仲有咩？哦，仲有什么老头子是吗？现在什么年代了，还有人叫什么？难道叫 Honey、Baby？ 那你们说叫什么？而且说他买到多少台领克？你买一台、两台、三台、四台、五台、六台，先试一下了，好不好？来，现在是17.5W， 把噪点到18W， 把噪点到18W， 好不好？宝说要叫我叫 Darling， Darling 是什么？ Darling 是什么？来，把噪点到15W， 我不穿了，太麻烦了，太累了。这个脚脚比之前那一双鞋还要痛，比之前那一双鞋还要累。哥说我不火的原因是因为。想多了吧，有事业线的始终会有事业线，没有领口的关系，跟领口是没有关系的啊。来，左上角关注一下主播，现在直播间的哥哥们，左上角关注一下主播，上点关注，下点赞，中间飘屏不要断，主播爱你永不断。下方有个小风车，留下你联系方式。牛牛要关机啦，牛牛，我们的手机要关机了，怎么办？牛牛。要关机了怎么办？这个手机也没电了，之前已经提示过剩下10%了，我看它现在卡顿有延迟，估计已经要关机了。等一下直接下播吗？那把噪点到18W 吧，好不好？在关机之前你们能看到就看到，看不到福利就散会。谢谢大家对我的支持。